老大赵国忠，老三赵国强，哥俩吃酒谈心。一开始谈得挺好，可能后来酒喝多了，就见老大赵国忠眼泪掉下来了，哭得十分伤心。老三一看，酒要少吃，诗要多知，大哥心里不痛快，借酒消愁，这对别扭。大哥，别喝了，您累了吧？改日咱哥俩再聚，我送您回家歇着。老三呢，我酒没少喝，但哥哥心里透明白。哥哥想跟你说一件事儿，出我的口入你的耳，不能让第三者知道啊。啥事儿？您说吧。他是这，我咋说哟？尽管咱是亲叔伯弟兄，我是万难张嘴，不说了。你看他不说了，你还勉强他说吗？大哥，不说也好，改日再说，行不行？总之画龙画虎难画骨，知人知面不知心呢。你说我大半辈子在外头糊了钱，有啥用啊？不给谁挣啊我呀？造孽呀，造孽！大哥，我送您回家。睡着了。在一周老大的时候，国忠又醒了。我没有家呀，我哪儿也不去。你说什么呢？我送你回家。老三把老大送回家，一直把他送到门口，老大推他，你走吧，到家了，你回去吧，你回去。大哥，我回去了啊，您自己叫门，改日再聚啊。老三回家了。咱们前文书说了，他们虽然分家另过，住的一条大胡同，一个住南头，一个住北头，并不甚远。所以老三回到家里头解衣就寝，他媳妇就问，怎么大哥直哭啊？谁知道啊？人生在世错综复杂，七情六欲，有高兴的时候，有堵心的时候，咱家不也是一样？你别看他家有钱也有难事儿。别问了，明儿再说吧。两口都睡觉了。到第二天，老三起来处理自己家里点事儿，有两个账主来催钱，他好言劝说，好言解释，让人家容期缓现，账主才走了。这么一耽误就快晌午了。三爷一琢磨，我大哥昨天酒没少喝，心情不痛快，能不能病了啊？要不我去看看去，瞅瞅我哥。对，去看看去。别看是堂兄弟，关系相当密切。就这样，他买了2包果子，直接赶奔南头看大哥。走到半道，听路上的人传言，各位兄弟啊，我说那赵国忠赵大爷死了，你知道吗？是吗？胡不烂条怎么死了？死了，暴病而亡。三爷国强一听，什么？我大哥死了？怎么可能呢？纯属信口胡词。我得看去。他接茬往前走，结果到门前一看，丧纸高挑啊，死了人了，门前都一摞子一摞子白纸。这是左前指被风吹得哗啦哗啦直响。再一看，出来进去的人都穿白挂孝。三爷一看就傻眼了，拉过一个伙计就问，伙计，怎么的了？我大哥家出什么事了？三老爷，大爷昨天是暴病而亡啊！大爷真死了？死了。什么病死的？
那谁知道就暴病而亡啊！等我们知道消息，那医生都穿上了。现在大家忙着买棺材入殓，3天以后就入土为安，就埋了，是吗？哎呦，突然来的情况把三爷惊呆了。三爷也没进屋，一溜烟回到自己家里，把媳妇儿拉进来，把这事跟他说了。媳妇儿也深感突然，哟，大哥那么好个人，身体挺结实，怎么突然就死了？我觉着这里头蹊跷啊！哎，你回忆回忆，昨天我们哥俩喝酒的时候，什么事没有啊？这么几个时辰之后突然暴亡，这叫人万难相信。那你的意思是说有人害他？背不住，你等等我回忆回忆啊！三爷闭上眼睛，把昨天晚上哥俩喝酒谈心的时候，大哥掉着眼泪说那番话：画龙画虎难画骨，知人知面不知心。我活个啥劲儿啊？我在外头挣这钱给谁挣啊？哎呦，穿到一块一听，他有什么伤心的事儿？为什么都不想活了？但是那离死相差遥远，怎么回去说死就死了？这怎么办？另外他又联想到老二不对，老二照过礼呀。那么大哥不管怎么死的，你得报丧啊。我再穷，咱们是一个老祖宗啊，离这不太远，你得跟我打个招呼，我到那看一看，我烧2张纸哭2声，我还有这资格吧？不理不问呢，把我甩到旁边去了。另外你们家家趁人直啊，万贯家财，就说死了人了就这么匆忙，买棺材入殓，3天以后入土为安，也不超度，也不允许亲友吊唁。这里边奇中奇，怪中怪，是必有文章。不行，我得找他辩理去。就这么的，三爷去找二爷，二爷忙的脚底板都离开地了，都没见着，所以三爷气呼呼又回来了，一宿没睡觉。时光过得太快了，2天过去了，明天就要下葬了。下了葬了，什么事都不好办了。这个老二平时我们俩话不多，我跟他从心往外不亲热。老二读的书是不少，也没有失礼之处，但是我就不待见他。莫非这不行啊？我大哥对我不薄啊，哪年都周济我呀！你喂个小猫小狗的，还得汪汪几声，还得摇摇尾巴，何况我是人呢？明明我发现这里的蹊跷，就听之任之，我还够2撇吗？不行，我非告状不可。就这样，当天晚上他离了歪斜的写了张状子。那个年月打官司，你可得要负责任的，你属于原告，你告张三李四，你告人家什么？比方这个案子来说，你就说死者死的蹊跷，我怀疑某某某某是凶手，那你要是落了笔了，你就得负责。人家一调查了解某某某没那个事儿，怎么办？法律规定得反做。反做的意思是说，你告人家杀了人了，没那么回事，就得杀你。这玩意儿受得了吗？所以下笔千斤重啊，得把这词儿斟酌好了，注字注句的推敲。后来简单明了，也没给某某人定罪，就把这个事儿说了。估摸着这个事儿啊，大不了反做，我也负不了责任。顶多我得把事情说清楚了。行，写完了，给他老伴儿念一念，老伴儿提心吊胆，认为丈夫这么做不算不对，也支持他到衙门告状。就这样，三爷赵国强拿着状子
揣了俩零碎钱赶奔余杭县，他们这归余杭县管。到堂口下面是击鼓鸣冤呐。这余杭县的案子并不算多，县令姓白，叫白池，叫白了叫白池。这个白池白的老爷没什么文化，另外是有名的一个贪官。这次三公子包世荣走马上任是他的上眼皮，他从心往外就害怕，另外他也抵触啊，但是他心里也有底。什么底呀？他走的是太师庞吉的路子。这白池的亲舅就是户部尚书李天祥，一品大员，京里头有人，所以想到这儿他心里又稳当一点。自从他到任之后，打官司的不是那么太多，换句话说，搂钱搂的不太满意。心说话，怎么打官司的太少了？只有官司越多，我才能越发财呢。今天正在书房坐着发愁，听见外边鼓声响，他顿时眼睛放了亮光了。来买卖了，哎，快看看怎么回事？何人击鼓鸣冤？有人回来向他报信儿，回老爷，有人告状。好，更换衣服，升堂。好像这买卖可开了张的，穿戴整齐，升坐大堂，三班人役分立两旁，把喊冤之人带到堂上。三爷赵国强哭着来到堂口，双膝跪倒，青天大老爷在上，小民叩拜大老爷。抬头，国强抬起头来，官儿给相面，叫什么名？赵国强啊，哪里人士？我就是本县赵家寨的人。有状纸吗？有，请大人过目，呈上来。有人把状纸拿上来了，官儿一皱眉，这字写的歪歪扭扭的，不过能看清楚。大致的意思是说，我的堂兄赵国忠昨夜还在一起跟我喝酒，没想到几个时辰之后暴亡，我怀疑死的蹊跷。另外听说我堂兄已经要入殓，3天以后就要掩埋，说什么入土为安。对此事我怀疑他的死因不明，望大老爷复查。看这写的闪展腾挪，没指张三李四木他六是什么什么凶手，也没说他的为什么死，就是暴亡，我怀疑，请大老爷复查。官儿看了看，人命啊，要想赚钱就是人命最赚钱嘛。好，发财的机会来了，岂能放过？赵国强大人，好，如果你说的有理，本官一定给你做主。不过呢，你明天还得来一趟，明天就这时候你还来找我，然后本官再做决定。谢大老爷。赵国强回家了，回去跟媳妇一说，官准状了，准状就是立案了。看来我大哥真要是死的不明白，有翻案的机会了。他回家挺高兴。等到第二天，按照官的吩咐到了余杭县大堂，万没想到官变了脸了，跟昨天是判若两人呢。还没等着三爷说话，就见余杭县令白池把桌子啪一拍，胆大的刁民，昨天你递上告状状纸之后，本官做了调查呀，你是满口胡说八道啊！你大哥满身是病不死等什么呢？你怀疑什么？难道说天下的人死了都得怀疑吗？那我们这些做官的不用干别的了，光翻登这死人也翻登不过来，是不是呢？推两下去。老爷，我绝不是妄告不实啊，这里边肯定有隐情，胡说八道。来啊，到烙在街上给我打，
这是刁民，看的还敢来。就这么把三爷赵国强落在街上，一顿胖揍，当差的走了。赵国强正挨打的这时候，新官上任，知府大老爷包世荣便衣私访，正遇此事，把他拉到饭馆，找郎中给他上好了药，请他吃饭。三公子包世荣一问这情况，三爷把经过如实的讲述了一遍。包三公子听得清清的，分析案情，看来这老三没说瞎话，这肯定里边有毛病。听完了，他点了点头。我说赵国强老兄你打算怎么办呢？没完官不准状怎么办？我越级上告。你上哪告去？我听说包的人有个侄子叫包三公子，包什么来着我记不清了，走马上任，做了杭州知府，这县衙归杭州管，我越级上告，我上包的人那告去。那包的人要不准你的状子，不准我还往上告，我上京里的告去。总之我倾家荡产我也不完，不弄个水落石出，我对不起我大哥。好，这样吧，我支持你，你最好上杭州府去告。这个包的人跟我还是同窗好友您认识包的人？关系相当不错，我俩不分彼此我给你写个状子，你拿着，明天见包的人，把这个事情当堂再讲述一遍，包的人肯定给你做主。哎呀，我谢谢，我今儿个遇上贵人了，你真是大好人呢。来呀，笔墨伺候。包兴在旁边呢，那笔就在靴子筒里头搁着，找来笔墨砚瓦全准备好了。这阵三爷念，包世荣给写，把状子写完了，干了之后交给三爷赵国强，你拿着明天赶奔知府衙门，肯定一告一个准。谢谢。哎呀，说了半天话，我还没问您尊姓大名，您哎呀，算了，不用说不说都没有什么关系，往后咱就是朋友了，好不好？明儿个见。怎么你也上知府衙门？我到那看望我好朋友去，就是给你打个招呼，这不也对你提供方便吗？可那也是，朝里有人好做官，多谢。三爷赵国强回家了，等翻过来第二天赶奔衙门，击鼓鸣冤，包世荣升堂。等他跪到堂口下，包世荣把桌子一拍，可有诉状？有。赵国强一听，这人怎么这么耳熟啊，说话呀，在哪听过他说话的声？抬头偷眼一看，我眼花了，怎么像昨天见面那个大好人呢？莫非他就是？不敢多问。三公子满脸的严肃，看了看状子，他写的吗？赵国强，小人在，你对你所说负责吗？我负责到底，杀剐存留我都担着。好，我且问你，赵国忠棺材下葬了吗？下葬了，3天早过了，都埋了。坟地在何处？在赵家坟儿。你可认识路？太认识，我们老祖宗都在那儿埋着。好吧，本官要到坟地查看。来人，捕快过来。老爷，你们赶奔赵家寨，把李正、地保全都带着，赶奔赵家坟。另外，知会赵国礼、赵举人，叫他务必到场。还有死者赵国忠的遗孀韩氏也必须到场。明白。等一等。
在你们分别待人的时候，切记不准赵国里赵举人和韩氏相见，换句话说，不给他们留下见面谈话的机会，动作要快，明白吗？明白。手下人遵命照办。包兴在包世荣身后站着，暗挑大拇指罢了。龙生龙，凤生凤，老鼠的儿子会打洞，这话一点不假。你看三公子啊，刚读完书一出门就做四品黄堂，就往这一坐，这个腔调，这个派头，断案的这个劲儿，那就是包大人年轻那会儿。哎呀，真有这坯子，人家家当官的命啊！哎，服气。包兴一句话也没说。等一切就绪了，包世荣带着乌作、土作一干人等人抬轿起，赶奔赵家坟，让赵国强引路。离这不远，不到10里地，人抬轿起，一会儿来到赵家坟了。哟，包世荣还真没想到，等大轿落地了，官迈步往里走，一瞅这赵家坟占地能有100亩啊，古树参天，松柏长青，而且那路修得非常规整，大部分的路都是石板的，下多大的雨不泥弄。里边分着好几个区，太爷太太爷在哪儿，老祖宗在哪儿，祖宗尖在哪儿，分布多少区。他们转来转去，转到一座新坟前边，赵国强用手一指，大人你看着没，这是新坟，小坟头不大，这就是我大哥赵国忠的坟茔。哦，碑都没理呢，就在这坟旁边搭下棚设了工位，包世荣就坐，3班人一分立两旁，乌座土座都在这等着。正在这时候，当差的进来禀报，二爷赵国里赵举人来了，韩氏也来了，分别带到的，请，答一个请字。现在你没有真凭实据，无赖张三李四是犯罪嫌疑人呢，你没有证据，古代也得讲证据，人证物证，你信口胡说那不行。就这样去请人去了。二爷赵国礼迈着方步，拔着胸脯，往脸上一看非常自然，说做了亏心事就怕鬼叫门，那脸上肯定发木不自然啊，不，非常坦然，但是2个眼泡哭肿了，眼袋有点发鼓，稳稳当当来到大人近前，双膝跪倒，大人在上，赵国礼叩拜大人。免，站起来讲话，是谢大人。这回离着近了，包世荣仔细打量打量他，一看他30多岁，身体挺健壮，心说就这种人难道是凶手不成？